你敢信这款小夜灯，据说它还可以控制空调。先看视频。小爱，打开空调，20度、19度，制冷模式，关闭空调，开灯，关灯。这么小，你说它是小夜灯，我信；说它能控制空调，那我是万万不信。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开测。我们先来测一下小夜灯的功能：开灯，亮一点，亮一点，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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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点，变颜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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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小夜灯的功能是没有什么问题。我们再来试一下遥控空调。我们先来匹配一下空调，我家用的是美的空调。小爱，美的空调，打开空调。我去，真的打开了！制冷模式，真的变成了制冷，26度。我去，真的变成了26度。最小风量，哇，风真的变小了。中等风量，最大风量。关闭空调。没想到这个小夜灯它确实可以控制空调，那以后我都不用到处去找遥控器了。我觉得家里面有老人、小孩、孕妇的都可以备一个，安全又方便，值得推荐，可以冲。